这可以租人家做什么？做停车位哦。哦，停车位你看有那个环顾，有环顾了，你看环境还算很整洁。在下营农会哦，你看那个仓库，那旁边还有还有不少的。那往南边呢，可以讲哦，那中间是下营活动。往西边去下营上地庙上地庙。这个礼拜六、礼拜日要绕境活动了。农历3月2号、3月3号要绕境活动了。你看上底啊，公庙要绕热闹，要文章咯。这个拜六礼拜，农历3月初2、初3，国历4月6号、7号。哦，这里可能是农会的土地，那租人家那个做活动车库也好哦。这个环顾以后，哦，就有那个停车位了，还可以保护车子啊，免得风吹日晒雨淋，晚上乱放路边，放那停车位有保护。如果农地的话，还抚平作为那个快乐农民，种有机蔬菜水果。以前呢，有机农场啊，做快乐农民哦，那个抚平好像一个月200块的话，半年就1200了呢。有没有更便宜的？